这台从天河区拖过来的库里南右前减震趴窝了，车主说是今天早上去接亲，经过一段坑洼路时，慢慢的感觉车身歪向一边，把人送到后，下车查看，发现翼子板处快贴上轮胎了，于是联系了 4S， 根据车主描述判断是漏气，换新2条，报价18万，还要等7天配件。车主着急用车，于是在网上寻求帮助，恰好这时刷到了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感觉我们这里环境好，维修质量高，效率快，于是联系了我们，叫拖车直接拖过来了。我们也是了解了车主的需求，维修师傅快马加鞭的就维修完了，给手艺人点个赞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